今天我给你做一个大酱汤啊。大酱汤啊！大酱汤。哎呀，好长时间没喝大酱汤，是吧？我今天就想喝大酱汤，就想喝大酱汤。哦，所有的材料都在这儿呢啊！哎呀，妈，你那个风一扇，有点酒味儿啊，妈呀！我等那睡了，我都没喝，没喝酒啊？真没喝啊，老省事儿了。把这锅一开哈，啊，哎呀咱，先把这肉给它切了啊。哎呀，有肉啊，妈呀！这是五花肉，五花肉，哎呀，一直开，给它切哎呀，就小这么一点。疙瘩儿啊，妈呀！妈呀，大酱汤搁多肉了不好吃。哎呀，妈，你别说话了，我都快醉了，妈呀！喂啊，喂，你说为啥呀？我茶也没咋地呀，妈，你没喝酒吗？没喝。然后妈，你也是瞅我吗？妈，你瞅我没喝，没喝酒？没喝。切肉切肉，主要的是咱现在是切肉啊。哎呀，这家伙你这个枸杞仁儿，真能演呐！五花肉，做这酱汤啊，必须放点五花肉，就放这中间，哎呀这，么一放，哎呀，完这个刀和菜板就挪了，哎呀，换一下呗。换一下。哎呀，哎，妈，你后背你还拔罐了？拔罐了是指拔了，昨天拔罐，今天喝酒，那不昨对吧？天拔的。那不对吧，妈呀，那不好吧？身体不好这个吧。土豆啊，土豆，哎呀要得开生，要得开，要得开，要得开。哎呀，完了，这个土豆吧，现在是新土豆啊，哎呀妈呀，9毛钱一斤买的。 9毛钱。哎呀，还记着数呢。喝几瓶啊？要得开，今天要得开啊，没得个，就这么切块啊。应该是9瓶吧，妈呀。没喝，你塞给，哎呀，脏那么塞给。你看这刀都用不利索了，还没喝呢。没有，我刀老利索了，老利索。你看一刮就这样放到这儿，要得开。啊，要给它哎呀老泡。新同事哈，这是石锅的呢。石锅呀，哦，这锅老好做酱汤，老好喝。哎，跟这个叫角瓜啊，就来一块就行。角瓜，哎呀，要得开色，啊， 3刀，这样啊放这儿。你看我喝没喝多吧？你看我摆对摆的多齐呀、啊，要得开，就来3刀。又来3刀。要得开，哎呀，就放在这儿，就对面。哎呀，完这小白菜吧，啊，就不用烫了，就咱当地里边的小白菜呀，小白菜，要得开色。完了这就豆腐啊，豆腐。豆腐搁手这样，要得，哎呀呀呀，对，要得开。哎呀，是没喝多哈。没喝多，我要喝多，这豆腐能这么搅吗？哎呀，要得黑色，你们别学啊，这太吓人了。完了就往这一放，该说不说，你妈，你这喝点酒，你备菜备的还挺慢慢登登的呢，妈呀。没得给谁给可能。然后就是这个葱吧，啊，还得斜着切。斜着切，完了就往这一放，啊，这不放里啊。完这小米辣也是。妈，你这手上的豆腐，没事儿，一刮就没了。哎呀，要给它有点脑壳。完这个金针蘑不洗完的嘛哈，啊，往这一放，哎呀，要得开，哎呀，脑壳这该说不说哈，带劲呐，妈，好看呐。带劲吧哦呢， ？15毫升的凉勺啊。哦，我告诉你啊，必须用这个朝鲜族大酱啊，哦，老稳了。酱汤确实得用朝鲜族大酱。个摇的，它开始一点。哦，哎呦，哎呦，你还说你没喝多？我真没喝多，我这一点开始啊，2勺，啊，2勺。老味的有点大啊。哦，我妈这是就是解酒来了，就这个酱想喝解酒汤啊，很稳的。很稳定。大家还一见我说的，哎呀妈，你家潮州大酱咋那么好吃呢？哎呀，就是这个啊，稳定。稳定。哎呀，这家伙喝点酒还知道打广告呢，不是你听我说，儿子，还忘了一句话，橱窗里有啊。你这一天，那我说吧，你说不好使，橱窗里有啊，好吃。然后这不是水吗？啊，就往这一倒，哎呀，简单呐。简单，老简单。哦，完这个勺吧，必须这个都得刮干净的啊，哦，冲干净的。冲干净的。哎呀妈，老简单，就是8分钟就能给它做完。关键你得先喝迷瞪的，想喝这口的，今天说心里话吧，我也有不着手的时候，是吗？所以我喝了。妈呀，说实话啊，外边天都快黑了，我以为你不回来做饭了。我本来我不想回来，这小子你要不回家吃饭，我哪能回来？我都没喝完呢，就喝了9瓶回来的。他们都等着呢，但我告诉他承们，认了吧？
我告诉他们了，我排完那个降汤以后，我拿着降汤去。喝酒瓶能这状态？我真的喝酒瓶了，我今天有点心情不着色。为啥呀，妈呀？有的时候咋说呢？这人生有的时候有酸甜苦辣哈，但是我心老大了，我天天安慰自己，高兴一天就一天。但有的时候还有那种事儿，就这样。好了呢，我今天喝完酱汤就没事了，喝完酒一下就解了。喝酒的时候必须有点辣乎乎，就往这一放，哎，再来点辣椒面。好的，K。哎呦，粗辣椒面。粗辣椒面。这锅属实带劲，这妈这是实锅啊！老带劲了，这锅哈！我前2天不做那个豆芽饭，茄子饭都不粘锅，老好了。就这样盖上盖，咕嘟咕嘟咕嘟，5分钟就行啊！隆啪隆啪隆啪隆，搁那时候。哎呀，着急了吧，妈呀！我想喝呀。刚才吃啥菜呀？不是，今天吃的是个西餐，没有菜。你搁那儿舞刀抡叉子，完了你回来你就给我做姜汤，啊！我美其名曰完了给我做，其实你是想解酒。你这顿菜，你看这个肉，看见没？你这饭呢？你做的是啥意思呢？你做的是愧疚，你内心过不去。呀，塞给啊，伤那么塞给！我要不因为你，我还搁那还喝，我喝酒瓶，我一点儿我都没喝好。我回来给你做酱汤有毛病吗？没毛病。哎呀妈呀！完了，你把这葱一放，我这还不讲究啊！哎呀，你妈在家在外边咋喝，必须回来给儿子做饭。哎呀，你说我讲不讲究吧？讲究，讲究吧？啊，讲究，那就行呗。最后边哈，这大西大就来一点啊。就这样。哎，酱汤好了啊，把火一闭。장가 끼고 우리 아들 맛있게 들고 올게. 哎呀，大酱汤完成됐어요。这家伙这还没喝多呢，这。哎呀，带点汤。哎呀，这表情。儿子，你去给我拿瓶啤酒。